好嘞，现在开始我们要做饭了。今天的食材解冻完了，已经。今天是用的自然解冻，上次是用开水煮的，开水煮有点不太好，已经完全解冻了。先来，冬子在削土豆。下厨打下手。这次有姜了，因为上次没有姜，用的姜末。差不多了。差点忘了焖米饭。壳拌。测量水多少呢？好多人都用这个方法，我这也是我妈教的，所以就这样子。插电，这个拔了。好嘞。是很大。好嘞，这个因为上次做的比较着急，按理来说应该是从冷水开始，因为这次也解冻了嘛，从冷水泡肉。三分之二，然后再开火。对，然后这样一直煮，等它那个血沫煮出来，把血沫飘出来就可以了。辣椒和辣椒哪是？辣椒，对，辣椒，辣椒，还有盐。水开了，开始把沫子弄出来。这边没有下水道，所以就直接弄袋里了。冬子已经把土豆修好了，然后把这里留下洗，接点水吧，以免杂质跑到那个里边去。这个土豆比较小，所以就不用切了。洗完之后直接用的时候直接放进去了。我再洗一遍，堵起来，放水。笑一出，行，没笑不没了，不错了。对，这个清水里煮出来的，放在这个盘子里就知道是给他的。块老让他尝鲜哈，吃第一口。对，这块算了，这块挺好吃的。
可以的。这些给哈士奇吃，飞鸭粪。对，葱、姜，然后辣椒要放一个，再放一个吧。旁边学着点。辣椒。偷学。辣椒，然后就什么都不需要了。可以，这么多就够了。最后来点盐，可以了。所有的调料都放进去。这些葱是要在出锅时候放的，土豆要等肉炖熟了之后再放。接下来呢，就要盖锅盖。好嘞，调到二。这样压力就足够了，然后现在看它冒气儿了，冒气儿之后就把火要调小一点，不能太大了，这火候很重要。好，小火炖，嘚嘚瑟瑟一天了，所以给它穿件衣服吧。本来想锻炼一下它的抗寒能力，但它实在是没这个能力，抖来抖去的，就要穿这件衣服的外套。我们这是套装，冷的时候呢就要穿这个，平时呢就穿内衣就可以了，里边那层就可以。看酷不酷，坐坐下，快来坐，不要手不要手。终于又找到店了，这边有个大姐可以让我们用他们家电，用他们家水。刚才过去说给大姐点钱，大姐说不需要，不要，死活不要。43%用了满满一天的电，然后现在正以1.4千瓦在充电。外边有点黑了，所以要把室外灯打开了，毕竟有电。到晚上就会很亮了。到时间了，20分钟，停止计时器。关掉火。哇，看着不错，现在可以把锅盖放这边吧，有点烫。放土豆，土豆已经洗了好多次了。然后这土豆呢，大概就5分钟吧，再压5分钟，设定5分钟倒计时。计时器已设为5分钟。好，5分钟就可以了。最后一步就是放葱花，葱花放进去，看土豆，啊，可以了，可以的，可以吃了。看起来今天好像比那天还要再成功一些，就先盖着保温吧，万一要加饭。之前那个汤呢，在有人问我是不是倒掉了或者怎么样，其实呢，我是装在这种食品袋里了，因为下一次呢煮面的时候呢什么都不用放，就这个汤，这个容易漏。把它冻在冰箱里，什么时候吃什么时候把它倒出来，这样就不会浪费了。看有这么多的这个煮面啊，羊肉面特别好，然后留2块肉进去，其实应该是，但是不用了，这里边都是汤了，所以把这个我把它晾凉了。晚上跟东子出来散散步，顺便遛一下米老。这边晚上还是挺亮的。自从这个车有电以后啊，心里边就特别踏实，可以随便出来逛，随意用电。现在已经遛完狗，然后散完步，看东子应该是在做视频呢，因为他那个车顶漏水，所以他那个门关着，应该他在做视频。我也要开始视频素材导完了，看每天就有这么多的视频素材，大概4个小时左右，就要把它做成
两段20分钟的就有点难，要时间有点久，所以就做一下吧。大家明天见，晚安。